是粗人，我也想摇起苗腿苗晒，摇起苗腿苗晒，摇起苗腿苗。跑到酒楼是大桌饭啊，点菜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不要停了，1、2。唉，我不是 ghetto boy， 怎么我也活在 ghetto？ 身边住了群恶虎，想咬我，那我就让他们咬，因为兄弟也不是还懒。这阶层没有仁义朋友，我需要更多的钞票。我上来给你去整钞票，讲了有的没的。你要破圈啊，黑妹？啊，你的钱都赚不到，还想交朋友啊，是吧？哼，我迟早。